这里是广东省佛山市的南海区。今年的国庆呀，在广东佛山这边把我的导流罩卧铺给更换一下，因为这一个导流罩卧铺里面的空间有点小。这一次我在这边换了一个加大的碳纤维导流罩卧铺，然后请我的好朋友帮我在车厢里面画2幅画，这样子以后天气凉快的时候啊，在车厢里面生活就不显得那么孤单了。给大家看一下，第一幅画画的是一位人物，大家有谁知道这是哪一位人物呢？这第2幅画我选择了画一幅风景图，因为我打算在我的车厢前面做一个折叠床，以后天气凉快的时候啊，我就可以睡在这个车厢里面。有了这幅画的衬托，睡在这里面的心情肯定是美好的。今天总算是可以安装我的碳纤维导流罩卧铺了。这导流罩前面光秃秃的，我觉得甚是单调。想了想呀，我就在上面印了一个我的手掌印。大家伙觉得我这个创意怎么样呢？哎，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跟大家伙说一下，本来呀，我想在上面印一个脚印。俗话说得好，千里之行，始于足下。但是我觉得呀，印一个脚印在上面甚是不妥，于是啊，就换成了一个手掌印。给大家看一下，这就是我车厢里面做的一个折叠床，这个设计是不是非常巧妙呀？哎呀，2个人都没问题。没想到你这个做篷布的还能做折叠床。开灯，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新升级的导流罩，这是碳纤维材质的。我们这拉货在外面漂泊啊，必须要有一个舒服的睡觉的地方，毕竟啊，这身体的健康很重要。这一次我这个导流罩睡眠汤做大了，以后啊，在里面睡觉会更加的舒服。另外，我们出门在外拉货啊，必须得准备一部性能靠谱的手机，这样子中单的几率才会更大一些。以前我不知道，换下来的旧手机都拿去换了不锈钢脸盆。后来听朋友说爱回收当面回收很放心，就叫了爱回收免费上门。没想到我那台用了很久的 iPhone 14还当面回收了3000多。他们家是上市公司，全国2000多家门店，还是许昕代言的哦。要我说，趁着旧机还值钱，手机换新，我推荐爱回收。装好了空间更大的碳纤维导流罩卧铺，现在请小冯帮我在旁边再焊一个爬梯，因为我车顶上的光伏板时间一长全是灰，这灰尘多了就会影响光伏板的发电量。有了这个爬梯，我就可以爬上去，随时清理上面的灰尘。经过了连续3天的折腾，今天晚上的6点多，我的车啊总算是收拾好了。晚上的6点24分，我的车啊早就已经收拾好了。难得国庆节放假，什么活都没有，我们呢想找一个地方去放松放松。刚刚王老板说韶关的山上露营很不错，这早上啊有可能还能看到日出，所以今天晚上我就跟他们一起去韶关的山里面去露营去。不知道我这个小标箱的车厢里面到底睡觉行不行啊？不一样的。都准备好了吗？好了。7点23分了。在野外还要煮汤是吧？哎呀，我都没拿。出发。跟大家说一下，这一次我们要去的地方是广东省韶关市的新丰县，听说在那里看日出非常的不错。收拾了一下，我们就连夜出发了。这一次为了方便在户外生活，我们一共开了3辆货车。给大家看看，这是小冯的车，这一辆是一位安徽的卡友，就是前一段时间跟我在一起睡觉磨牙的那位兄弟。你到定位的地方等我们。好的。好，拜拜，一会儿见。准备出发，全程187公里。从广东省韶关市的南海区出发，前往广东韶关的新丰镇。本次旅程全程187公里。这没成想啊，上了高速，不是遇到堵车，就是遇到下雨。过节这路上还堵车，是我万万没想到的。此时此刻啊，我真的有点后悔了。今天晚上这187公里的路程，我们跑了整整4个小时才到达。今天晚上我们走得匆忙，连晚饭都没有吃。大家看到这个画面，时间已经是晚上的11点多了。我们在距离终点还有30公里的位置，找了一个吃饭的地方，停好车，现在跟着他们呀，赶紧先把肚子给填饱。晚上11点33分，我们全部都已经到齐了。看看这边是一个江边上是吧？然后这个你们认识是什么吗？这个螺丝好像长长的，好像是山里面的螺丝，叫石螺。有没有人认识的？我来尝一下。跟螺丝差不多。哇，这是什么？喝的是椰汁啊。今天晚上不能喝8+1，因为一会儿我们晚上要上山。今天晚上在山上露营，明天早上看看能不能看到云海。给大家看看，这是当地的名菜，叫什么的牛蹄，太大了吧这？抓着吃哦。啊？手套。抓着吃啊？原来是要抓着吃的，看来是我付钱了。戴一个手套。哇塞，这也太大了吧！
看看这个是牛蹄哦。来，兄弟们先啃，你们吃不吃？不吃我吃了。麻辣味的，有嚼劲，就像牛筋那个感觉一样，味道不错。磨牙哥今天晚上多啃一些牛蹄，晚上少磨牙，要不然我们睡在一个车厢里面可不得了啊！今天晚上和朋友一起在韶关的新丰县的县城尝了一下当地的特色牛蹄，我觉得这个牛蹄的味道甚是不错，大家伙如果来到这里可以尝一尝。12点44分，这里是韶关的新丰县，现在我们得开车上山了。不过从这边上山的话，还有好长的一段路，可能有20-30公里。系好安全带，为了明天的云海。今天晚上啊，连夜上山。哎，关灯，出发！肩上扛着风，脚下踩着土，心中一句话不认输。今天晚上我们一行人4辆车一起上山。今天晚上我们要去往的地方是韶关新丰县的风车露营地。这个地方的山路啊，特别的陡峭。经过了1个多小时的翻山越岭，大家伙看到这个画面，我们总算是到达了韶关新丰县的风车露营地。令我万万没想到的是，这山顶上连一块停车的地方都找不到，而且这晚上啊还特别的冷。你们说到底怎么弄？帅哥，你看那个棚子，我看疯狂啊！哎呦，冷吗？外面是冷，好冷！怎么这么冷？哎，到那去，啊？那还高，再上，上不去了。上得去。你要往后倒，往后倒，往后倒。哎呀，我的妈，这么多人！人太多了，要早点来。我车子3排车一并排停，跑停在上完。我的天哪，全是车，还能上去吗？哎呀，好冷呐！好冷啊！不，把车停这边可以停一个车。可以，这边不是，我看一下，来，过来。今天晚上这山顶上平整的地方全部被小车给占满了。好在呀，我们找到了一处杂草丛生的地方，这个底下呀全是树桩和碎石头。不过我们的货车底盘比较高，今天晚上啊总算是让我们找到了一个停车的地方。你们什么时候来的？我们来了，刚好12点来的。12点来的。这边能有云海吗？白天？不知道，我们也第一次。明天是多云的天气。我们真没想到有这么多人。对，哪知道有这么多人啊？本来是来玩看个野景，没想到野景都这个，都这么多人。把床放下来，我们休息了。打地铺。哎，你要么你今天晚上你跟小冯睡我车厢的。可以啊。啊？可以啊。让小冯体验一下这个磨牙的什么样的声音。我睡着了，我就磨牙，他打呼，我也听不见。因为比你那个睡那个卧铺上舒服，天又凉快。我那都。师兄还是睡睡眠舱，你还是睡那个睡眠舱，是吧？我想洗个澡。睡过嘞啊！我身上黏糊糊的，一身的汗，你看我身上都冒炎硝了。在这里跟大家伙说一下，今天晚上这个山上真的是好冷呐，但是不洗澡真的不行，所以我还是选择了在车厢里面冲了一个凉。车子在晃是吧？对。昨天今晚是个不明之夜。应该没什么事的。我待会不行的话，我把车子就头朝上。行，那你那个沐浴露、洗发水这边都有，你带个毛巾换洗衣服就行啊。行，那我上2楼了啊，马卡巴卡。哎，开灯！我的天哪，我感觉这个风吹得我的车子在摇摆。不会有什么危险吧？哎，给大家看看，这个车顶啊，现在是一个坡。我这样睡觉呢，这个人还得往这边滑，极其不舒服。小峰感觉怎么样？可以，牛逼！这个灯确实很亮。哎，这个灯是可以，灯我就给它开着了啊。可以。好的，那就这样子吧。马卡巴卡，晚安。哎呀，我的天哪，这个车子都在摇晃，真的有点吓人。哎，这个新的导流罩的空间确实比以前大了好多。以前呀，我躺在这个地方，鼻子都能碰到这，但是现在碰不到了，我感觉舒服多了，长度也增加了。就这样吧，马卡巴卡，关灯。